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单车新干线。这是一个用理论计算告诉你运动情况的频道。这部影片要来讨论重量减轻跑步能省力多少，以及跑者会不会容易得膝关节炎。那这边会从跑步的力学分析来告诉你，所以就是单纯从牛顿力学出发，不用统计回归的方式来做计算。那首先先来定义跑步动作，虽然有些人跑得比较慢就不会是这种动作，但是对于有在练的跑者而言，一定会有一个腾空的时间，也就是双脚会离开地面，然后落地的时候只有其中一只脚会与地面接触，不会两只脚同时坐在地面上。那接着来看跑步时人所受的力，那当人落地的时候呢，就会给地面一个向下的力。那如果地面没有形变或裂开的话呢，地面也会给人一个反向的反作用力。那这个反作用力的大小是跟作用力是相同的，但是方向是相反。那因为要往前走，所以脚也会给地面一个向后踢的力。那这个时候地面就会给人一个往前的摩擦力。那如果鞋底与地面没有滑动的话呢，这个摩擦力就是静摩擦力。那它的大小会跟人的施力大小是相同，但是方向是相反，也就是互为反作用力。所以即便只有重力而没有摩擦力，那也是没有办法跑步跟走路的。那这张图的同一直线上的力就互为反作用力，相同颜色就表示它的施力者是相同。所以像这个橘色就是人给地面的力，那绿色就是地面给人的力。所以我们没有办法直接测量施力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看人的施力跟摩擦力之间的关系。那摩擦力又跟正向力有关，所以主要要知道人给地板施了多少的力。那力的定义就是一段时间内的动量变化，所以我们就要想办法把这个动量变化找出来。那如果不知道这个的动量变化怎么算的话，可以来看一下这个大学古典力学教科书中的力题。那这个力题是有一条长度为 A 的绳子，而且密度是均匀，然后绳子顶端从高度小于 A 的地方自由落下。那这个时候问桌面给绳子的力是多少，那我们就从动量的定义下手，所以就是质量乘以速率，然后每一段的质量就是这个密度乘上长度，那这个每一段的长度又可以跟它落下的时间，然后再乘上它落下的速度就可以得到。所以将上面这些式子带进来之后，就可以得到动量变化的式子就会长这个样子。那我们就把它整理一下，就可以得到动量对时间的变化关系，然后再利用一些力学能的关系就可以写出来，就把这个 V 平方代换进来，那就可以得到动量对时间的变化就是这个值，然后这个力我们叫做冲量。所以最后桌子给绳子的力就是有包含了绳子本身的重量，加上绳子给桌面冲量的反作用力，所以加起来就是三倍的绳密度乘上绳长度再乘上这个 G。 然后如果它是刚好从 A 的高度落下的话呢，那就是 X 等于 A， 所以就可以得到桌面给绳子的力就是三倍绳子的重量。所以我们这边就可以大概知道，对于跑步来说呢，减少1公斤就相当于减少3公斤重的力。
那所以由前面的推导可以知道，我们还需要触地时间跟垂直振幅来算动量变化。那么我们就先从大家比较推的步频180来看。那步频180就是每分钟踏180下，所以就相当于每秒有3下，那每一步就是花了1/3秒。那我们单看一只脚的话，就是 1.5 下，所以就可以假设腾空时间占一半的话呢，这个时候触地跟腾空的时间比例就是1:1，所以这个时候触地的时间就只有1/6。那触地时间一般是介于1/4到1/6左右，就是看你的跑步训练怎么样。那如果你的跑步的速度越快，也就是说你在跑短跑的时候呢，这个触地时间就会越短。所以在看一些百米冲刺的时候，这个的触地时间是非常短的。那这个垂直振幅也是看你训练怎么样，所以这个数据大概会介于6到10公分左右。那软鞋底跟 PU 跑道可以增加触地的时间，因为它的鞋底比较软，所以当你在踩下来的时候呢，就会还有另外一段时间是要踩到最低点的时候。所以如果你肌肉还不够力，就去跑柏油路或是穿硬底鞋，那疲劳累积就会更快。那我们就实际来看一下这个受力到底多少。那我们这边知道这个不变的是质量，所以就动量变化而言就是速度的变化。那速度变化我们假设它是大小相等且方向相反的，所以这个时候的动量变化就是2倍的质量再乘以速度。那这个速度就利用一些力学的关系可以得到这个式子。那我们就把 G 提出来，所以这个其实就是2倍的重量然后再乘上某一个值，所以就可以写成这个样子。然后再把一些数据带进去之后呢，就可以得到这个跑步时的受力是多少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先来算一下这个 K， 所以这个 K 就用前面的数据带进去之后呢，大概会是 0.57 到 0.66 左右，所以这个时候跑步所受到的力大概会落在 2.5 倍的体重左右。那当然这还跟你的跑步技巧有关，有些技巧比较差的就会到3倍的体重。所以可以知道这个力就是跟步频还有振幅有关，但是振幅项有开根号，所以步频的影响会比较大。所以为什么刚开始跑步的时候大多数的人步频都很低，因为这样身体受到的力比较小。那当身体的肌肉开始习惯了之后，就可以慢慢的去把这个步频加快。当然你也可以去做重量训练来增加腿部的肌肉抵抗地面传来的力，而直接减重会让你更有感而且跑得更轻松。所以就跑步的动作而言呢，相对于其他的机器如椭圆机、划船机跟自行车，那在相同强度下跑步所消耗的脂肪也是比较多的。那这边的相同强度是用最大摄氧量的百分比去做定义，那因为跑步使用到的肌肉会比较多，所以摄氧量会比较高，那么它的脂肪燃烧的效率也会比较高，所以在跑步的世界就会很少看到比较胖的人，而且跑步通常距离也不会太远，都是在一个地方绕圈圈而已，不会像自行车一样可以轻松的骑去吃吃喝喝，吃进去的反而比消耗的还要多，所以跑步也是一个很好的减肥运动。那么我们已经知道跑步的受力，就有个都市传说在说跑步会容易伤膝盖，或是因为太常使用导致关节炎。那我们上面的推导的确是说负担会比较大，但是也没有说会导致关节炎，
所以上面的推导并没有办法支持这个说法。那有篇论文就去研究膝关节炎还有跑者的关系，那他以问卷的方式去询问在美国的跑者。那在美国的跑者他不一定都是美国人，所以这边有分成整个群体跟美国的马拉松跑者。那总共是675位，然后回报的是47%有膝或是髋的痛，然后有 8.9% 的跑者有关节炎。那这个论文里面提到非跑步族群的收到的问卷有9000多人，然后有 17.9% 有关节炎，所以就可以知道跑步不会是引起关节炎的主要因素。那就论文里面的图表来看呢，这个肥胖或是过重才会是主要的因素。那从运动量来看呢，如果你平常不动或是活动量不足，才更容易有关节炎。有在动的，反而关节炎的比例会降低。所以一般人是不用担心自己会得到这个症状的，因为在这篇论文中，有在跑马拉松的人几乎是天天跑，那就他的平均距离来看呢，一周也是有跑到50公里左右，然后最多的有跑到一周250公里。所以从力学分析的计算来看呢，跑步时所受到的重量大概是静止时的 2.5 到3倍。那当然这个跟你的跑步技巧有关，这个力是跟垂直振幅还有步频有关，而一开始会先以步频180为主，然后之后再去减少振幅，垂直振幅越小受力就越小，耗能也就越小，所以这个时候经济性也就越高。那虽然跑步的受力很大，但就统计结果来看并不会更容易得到膝关节炎。论文内的资料平均周跑量有50公里，最高有一周到250公里的，那如果你跑得比这个数据还要多，再来担心也不迟。那如果还有其他想看的资料或是数据，也可以在影片下方或是粉丝专页留言，有时间且做得到的话就会回复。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咯，拜拜。